酸辣豆芽在家要想做的好吃，我们把豆芽回来洗干净呢，一定要给它把水分啊滤干。我们在这上面要放什么呢？葱花，少许的姜末，蒜末，我一块儿放到这个豆芽上了，放一，大家看看啊，我直接就放到这个豆芽上了啊，少来点白糖，加入油，锅内的油呢烧到大概5到6成这之间啊，然后呢我们放入十几粒花椒，哎，香味出来了，我们迅速放入干辣椒，给它爆香色啊，大家看啊，变色，我们迅速的把这豆芽啊倒入锅内，哎，迅速的煸炒，这一定要旺火了啊，整个豆芽就断生了。这时候呢我们烹入米醋啊，从锅边上啊烹啊，看，哎，然后我们放入少许的香油，好了，这道菜就可以出锅了。酸辣豆芽就做好了，如果你喜欢呢，请给唐大厨点个赞。